春去白了，花发落寞了，思量剪下一缕愁丝，沉默让人忙。今人断了肠，今天各一方，今生与你相见无望。繁华落幕，离人难甘诉衷肠。昨夜又见当年弃我不归郎。今夜太漫长，今两顾洋洋，今人闭哭也受花黄。我饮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团胜出愁。莫把那关外一烟雾，留佳人等候。梦里殇自清高几楼。欢迎来到乔尼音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歌曲呢是来自离人愁，那么这个谱子可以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里面下得到。好，那么这首歌的原调呢是需要变调夹夹在尤克里第三品上面，那么第三品夹完之后呢，它这里就变成什么空弦，然后这是一品二品三品四品，以此类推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首歌呢所用的和弦有五个，第一个是 F 和弦，食指在二弦一品，再加个中指在四弦二品，然后 G 和弦，食指三弦二品，中指一弦二品，再加个无名指在二弦三品。好，然后是 AM 和弦，中指在四弦二品。好，还有个 C 和弦，无名指在一弦三品。然后呢还有一个 EM7 和弦， EM7 和弦我们可以用食指在三弦二品，再加个中指在一弦二品。好，那么这首歌所用的和弦就这几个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一行，这里有下滑线，我们先暂时不用管它，我们每个和弦就爬一下音就可以了。第一个是 F， 然后 G， 然后 AA， 然后 FG C， 明白吧？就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加唱进去就这样子。我们看一下每个和弦下面所对应的字，也就是说我们唱到那个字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爬音，知道吧？像第一个是春去白，白的时候我们就换 F， 然后爬音，然后落的时候我们就变成 G， 然后思量我们就变成什么 AM， 明白吧？然后剪下 E 的时候变成什么 F， 然后遮的时候变成 G， 然后人之后呢变成什么 C。就这样去爬，知道吧？然后第二行也是一样的 ，F， 然后 G， 然后 EM7，AM， 然后 F，G， 然后 A， 明白吧？然后到下面，繁华落寞离人。好，那么这里的时候，这是主歌第二段，主歌第二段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，你看。我们用 F 是不是？爬完 F， 然后还弹一下什么？三、二、一，理解吧？爬音三、二、一。好，首先我们看一下 F， 爬音三、二、一，然后变成 G， 爬音三、二、一，理解吧？然后到 M， 爬音三、二、一，理解吧？然后继续 F、G。OK， 然后也是一样，繁花落，然后难，理解吧？就这样去转。那么这个是主歌第二段大家注意的地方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副歌，副歌就是我饮在江湖悠悠。这里的时候我们就换一个扫弦，那么扫弦怎么扫？扫弦的话是下下下上，食指指甲盖往下扫。然后下下上，上的时候呢，最后一个上是用我们食指这样上来，知道吧？所以连接就这样子，下下下上，
明白吧？然后我们大家看一下，有下滑线的和弦，我们就只扫我们节奏型前面一半的扫弦就可以了。就是有下滑线，你看 F 和弦，只扫节奏前面一半，这样子下下下上，然后换 G 下下下上，然后换为什么 ？Em 七下下下上，然后 Em， 然后 F。G， 然后 C 没有下滑线，对不对 ？C 没有下滑线，我们就什么，扫两遍，一，这第一遍，然后再扫一遍，明白吧？所以连贯起来就这样，大家听一下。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生处处。啊，就这样子哈，就这样子去转。这首歌就是从刚开始的比较什么平静，然后再加强，然后最后高潮部分就扫弦。大家一定要先区分好出来，明白吧？好，那么这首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学会这首歌。